大家好，今天我们的视頻內容很有意思。我想要讓我的爸爸參加 HSK6 考試。昨天的時候我已經跟他說了，今天我要讓他跟我一起拍視頻，不知道他能考多少分呢？我覺得他一定可以通過考試，畢竟他是中國人，可以高分通過，可能只會有2-3個，最多5個錯誤。這一次考試呢，不包括寫作部分，我會根據他的聽力和閱讀，給一個適當的寫作的分數。我很期待。如果你也想要繼續，那我們就進入到考試環節。大家好，歡迎參加 HSK 6級考試。這又不是我家。說話人有什麼建議？我剛剛從考試現場回來，這一次考試的結果可以說是情理之中。我記得我說一定會通過，確實通過了，但是分數沒有我想象中那麼的高，尤其是在聽力部分。那事實上，對於中國人來說，HSK6 級的聽力並不難，但是它還是有很多錯誤。那麼我也簡單的分析了一下，主要有5個重要的原因，也是很多中文學習者會出現的情況。第一個呢，就是你在考試的時候一開始沒有進入到狀態之中，或者說過於緊張，那麼一開始就會出現一些小的失誤。第二點，我想用一個詞叫無中生有，什麼意思呢？就是很多的錯誤都是因為你選了一個並不存在的結論。那這個結論很有可能是你在聽的時候自己認為的或者自己理解的，但事實上並不是這樣。第三個呢，就是漏聽啊。什麼是漏聽呢？因為在4、5、6級的聽力中，對話或者說一段語音的長度，那個時長會比較的長。那很有可能在聽了一部分以後，你就注意力分散，或者因為之前的內容有一點迷惑，聽不懂，就漏聽了一句非常重要的，可以決定選擇的，可以決定選什麼的一句話。第4個叫整體與局部，問題和選項要仔細的對應。問題問的是整體，而在選項中很有可能會有局部的某個答案。那這個時候你會覺得，似乎這句話我聽到過，而且很正確，反而忽略了他的問題問的是這一段話，這一大段話講了什麼。所以導致選錯了選項。那最後一個就是對於細節的把握。比如說，我可以看到第一個錯誤
就是因為沒有很仔細的區分能幹和肯幹。能幹是一個人的能力，肯幹是一個人的態度或者想法。對於這樣的詞，如果沒有很認真的辨析，就容易選錯。所以很多時候，你個人的想法，無論是你認為這個問題有問題，或者你覺得這個結論、這句話有問題，都不能夠完全的憑借自己的想法去做出選擇，不要把自己的態度和想法帶入到考試中。那還有一點就是幽默感的缺失。對於外國人來說，有一些幽默的對話，可能你沒有看懂或者聽懂，那這個時候就很容易選錯答案。最後一個也是很有意思的現象，對於中國人來說也出現了这樣的問題，就是冷知識或者熱知識不足。比如在聽力部分有一個詞叫寫手，對於絕大多數的中國年輕人來說，寫手這個詞並不陌生，一般就是指以寫作為生的人。那寫手可以說他們就是作家或者編劇或者靠寫文章來生活的人。很多時候用到寫手這個詞是在討論網絡小說或者漫畫之類的內容上。那對於年紀比較大的我爸爸這樣的人，就有一點理解偏差。閱讀部分錯了8個，有4個都是第一部分選出語病。我一直覺得這一部分其實是相當有難度的。對於中國人來說，在現實生活中，我們的語言是很靈活的，會經常說一些有語病的話，有錯誤的發音，這些都是很正常的。所以當我們去做這樣的內容的時候，就很容易看不出來有什麼錯誤。那對於學中文的學生來說，我們可以總結一些很常見的錯誤，然後呢，在看每一個句子的時候去對照，是不是存在這樣的錯誤呢？如果說看不出來，那麼也沒有關係，那最好你先把它放在一邊，先做後面的內容，最後有時間再回來看。因為這樣的尋找語病、尋找病句的題目是很容易做錯的，所以我建議是不要把準備考試的重點放在病句分析上。很感謝你能看到這裡，希望我剛剛的小結能夠對你有幫助。尤其是一個中國人參加這個考試，也會有一些聽不懂、看不懂、做錯的時候，只要你付出時間、投入精力，一定會有收穫的。那我們下個視頻見。拜拜。